不甘心，但也觉得没有遗憾了。哦，公爷，他醒了吗？在公爷晨间离开祭风馆后，小公子还未醒。我来吧。是。一晚上思苦，抬头月阵阵如诉，触不到，只能与风同处。心事点红烛，燃年华到迟暮，跟着你有声不散虚度。他们都说，人在弥留之际，会看到此生中最珍惜的人。我原是不信的，可是，原来是师父呀，是我所爱之人。如此，虽不甘心，但也觉得没有遗憾了。愿我青春皮肤回顾，落魄也投入，承蒙你的倾慕，最后如最初，一生一次。师父。师父，我的衣裳换了，麻烦你们了。药凉了，快喝。